28号凌晨5点多，台北市有一家知名的 KTV 里头发生两批人马互殴的案件哦。不过来看到陆小芬的这个干儿子刚好也在事发的现场，被人打到浑身是血送医哦。不过呢，来看到陆小芬呢到现场，他无奈又心疼。而涉嫌打人的男子哦，在这个警方调查的时候，还企图用英文刁难，没有想到遇上这个英文非常好的这个员警，最后他还是被移送法办。警方赶到事发现场处理时，画面上涉嫌打人的黑衣男子不断的用英文和员警对话，还吵着要叫律师来。Can I call my lawyer? No, you push me, right? Did you push me? Did you push me? Okay. I'm sorry. Sorry, sir. 原本呛人都用国语的男子，遇到警方就想用英文刁难，又蹲又拉，就是不肯配合。而被打伤的男子则浑身是血的被送到医院，而他正好是艺人陆小芬的干儿子，听到发生这种事，他也很心疼。忙完以后就赶快领警嘛，跑去那个现场看，哎呀，真的是揪成一团了，我不想。什么面目全非，然后正好他在剃头啊，那个脑部后面然后拉链啊，100多针，像个拉链好几条。两方人马到 KTV 唱歌，没想到却起了纠纷，把人打伤的男子遇到警方调查又想耍赖。一开始全部都讲国语，还有人讲台语啊，就用台语骂我。没想到最后遇上英文超好的员警，让他也只能乖乖坐上警车带回调查。中天新闻侯宇翔台北报道。好，接下来。